Omicron 在台湾蔓延，主要症状竟然也有了变化。先前喉咙不舒服是最常见的确诊症状，没想到现在被咳嗽给挤掉，成了 Omicron 最主要的症状之一。超过一半的确诊者都会咳嗽，喉咙痛反而变成了第2名。而 Omicron 在台湾也出现首例重症患者。首例就是我们这个本土的 Omicron 的这个。本土的中重度以上的个案，这是一例中度的肺炎，按18548这位亚东的一个住院的病患她是70多岁本国籍的女性，她先前并没有接种过新冠的疫苗，本身有多重慢性病史。虽然出现重症患者，但轻症或无症状患者还是占多数，就怕拖垮医疗量能，该怎么分流？指挥中心也公布进度，目前北中南已经启动11家加强版集中检疫所，总共有1221间房间。只要是无症状或是轻症患者，而且并非高龄、慢性病、怀孕或者没完整接种疫苗14天等身份，以及生活可自理的人，都能住进加强版集中检疫所。目前已经有将近60%的确诊者成功分流，能够把轻症的移到集中检疫所来，准备了1221间。那相对是够。Omicron 流行症状再出现变化，防疫政策势必得再检讨，也为疫情再添变数。记者张正明、徐国豪台北报道。